我还是头一次为一个女孩撑伞，不是还有打雪仗吗？你再不还手，可就输了。你这丫头！ 怎么样？服不服？你个大笨！爱情佳话，他目绝尘也配？这副面容，你不配拥有。就是在故意挑衅我。我和小雨，关系很好。我是个女孩子，我不要脸的。这10年来，我已经对你忍无可忍了。 我讨厌你！你要再不跟你结婚，我可不会再给你机会。我想为我这10年的所作所为向您道歉。对不起，现在你可以嫁给我了。我穆绝尘愿娶公主以为妻，此生恭迎，死守终生。 是，并为我找到一个机会，付出了一切，少爷，梁子成，从此之后，我需要你。可是你老喜欢抢夫人。不，我只想强迫。